最后塔萨达说服了还没有 skin 的亚坦尼斯，并踏上了寻找黑暗教长泽拉图的旅程。但是在过程中，艾达瑞斯不断的向亚坦尼斯心灵喊话，这个就像是一个母亲要对做出傻事的儿子喊话一样。儿子啊，不要听他的，他是坏人，他坏，他想骗你的下面啊，不是，他想骗你啊，要你听从他的命令啊，快回来，你回来的话就只有打屁屁的处罚而已。然而亚坦尼斯已经心意已决，决定一路走到底，怎么可能裤子脱一半呢？虽然过程中一行人遇到了自治联盟的杜克将军，但人类的科技怎么可能比得上神族的高科技呢？等一下，菲尼克斯，你说一下你是怎么变成龙骑士的？